按理来说，一个球队的主力在自己的出场时间上绝对是不需要有过多的顾虑的。西伯杜的球员应该考虑的是出场时间过多，按理来说30分钟左右应该是常规标准，而一些争冠球队或许在对于主力的要求上会更加严苛，上场的时间也会变得比平时要更多。作为湖人今夏最成功的一员，联盟第一人，已经34岁高龄的詹姆斯在下赛季会有一个怎样的上场时间，也是人们所关心的话题。而今天这个讨论可以终止了，虽然说给出的答案有些让人感到意外。据报道，湖人主教练小沃顿计划将减少詹姆斯的出场时间，并控制在每场33到34分钟。如果他真的是这样做了的话，那么詹姆斯在下赛季的场均出场时间将会是这位三旬老汉职业生涯的新低。迄今为止，詹姆斯的上场时间最少的是在2015到2016赛季，在那一年他每场比赛大概只打了 35.6 分钟。在谈到上场时间的时候，肯定会有球迷想到了泰伦卢。在上赛季失去了欧文之后，这位颜值和技术都不如隔壁绿衫军的少帅，怕是恨不得詹姆斯每一场比赛都可以打满全场，包括加时。有趣的是，在不久前 ,ESPN 曾经就西部的局势做了下赛季的预测，他们将得到了曾经九次率领球队进入总决赛的詹姆斯的湖人放在了西部第九位。也就是说，他们并不看好湖人可以在下赛季进入季后赛。现在看来，原来是詹姆斯上场时间大幅度缩水的关系啊。肖伯顿这样的安排还是有些冒险，毕竟现在的湖人暂时没有看出哪位年轻人可以成为詹姆斯身边的韦德或是欧文，替他分担得分以及承担起球队向前进的重担。好吧，晚报真是希望他们中可以有至少一位能打我脸的。对于老詹来说，如果每场比赛只有33分钟左右的上场时间，对于他来说想必也是不适应的，毕竟人长期处在某种状态中不会感到更加的疲惫，而是会慢慢适应。如果说突然有这样的调整，对于他来说意味着什么可想而知。我们先不去谈论湖人下赛季会取得一个怎么样的成绩，老詹的数据势必会大幅度的缩水，而且之前还有消息说他会在新赛季出任紫金军团打死亡乌鸦的中锋位置，并且他自己都已经表态了愿意尝试不适应的位置，再加上不适应的上场时间，老詹真的没问题吗？本文为一点号作者原创，未经授权不得转载。